送你上路啦，望人一个啊，清清楚楚的甲你讲几句好话，你着自从你的秘密全部讲我听，这个今日我袂为了要爱，天老哥无可能会当有第二个，会当享受这英华富贵，所以讲今仔日我送你上路。好啊！你叫死咯！从今日后，所有英华富贵属于我的，今日今日这尔啊强价当，我若只要拥有伊，我就会当得到我爱的富贵。我应该言，自从伊的事事好好处理。来了，哥哥，哎，少年仔对伊家，有一房家对迄个混啊，有一房家对。少年，哥哥，喂，年纪啊，我操！你那电 Coco，都是你啊，电 Coco，你无到位啦。